水作为生命之源，是人类最基本的需求。在非洲，几内亚被称作水塔之国，水罐是每一个家庭不可或缺的物品，而要运输它，车顶是头顶的完美替代品。在非洲几内亚比较偏远的村庄，医生一般比较少，有些地区甚至完全消失了。这里是他们村子里的医务室，但早已没了医生。村子里的领导者正在请医生来，但没有一个人愿意来，因为这里没有自来水，无法对病房和医疗器材清洗。这种最低限度的措施，在一个绰号为水塔的国家无法满足，这相当的讽刺。这里原本有一个水塔，但从地下抽水的泵已经坏了，并且人们没有钱来修复它。尽管流经几内亚的河流和小溪有着1300条，没钱是缺乏自来水的主要原因。即使是在首都，也经常遭受停水，有时还会持续数周。而问题大多在于基础设施老化，而最根本的原因还是政府的腐败和贪污。在这里取水最好的办法就是挖一口井，装个水泵，剩下的就是运那些装水的大瓶子了。这是一辆驾驶了29的汽车，所有的一切都很老，但它还能开。阿拉桑带着5名乘客出发了。他们还带着2个165公斤的水箱。他们走在一条看起来像瑞士奶酪一样的道路上，这段旅程需要行驶155公里。这里的每个人对于国家对基础设施的管理不善感到不满意。水损坏了道路，没有任何维护。对于阿拉桑来说，这就像一条通往地狱的道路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坑坑洼洼的道路已经对汽车上2个巨大的附着物造成了严重的影响。因此，每行驶一段时间，他们就要对这些罐子重新固定。在仅仅行驶了3公里之后，罐子又一次的需要重新进行固定。5公里之后，它又一次的松动了。乘客之所以帮助司机，因为他们同处于非洲。几内亚是非洲最不发达的国家，矿业和农业是几内亚国民经济的支柱产业。如今，几内亚是一个总统制共和制国家，政府体制逐渐向多党制转变。然而，该国仍面临着一些挑战，如贫困、腐败和社会不平等等问题。这些路上的小手，每次都想通过修复破损的道路，来赚到足够的饭钱。阿拉桑每次路过这里，都会象征性的给他们几毛钱。他之所以给他们钱，是因为在孩子们的努力工作下，道路确实被修复了。今天这些孩子已经赚到15元，因为家里穷，所以他们上不起学。并不是每一个路过的司机都会给他们钱。根据联合国的调查，几内亚68%的儿童从7岁起就开始工作。在城镇里，这些最贫穷的家庭会送他们的孩子去工匠家里工作。他们不仅仅只是为了赚钱，同时也是为了学习一门手艺。车库老板雇佣了7名儿童和3名青少年，他按照他认为合适的方式支付报酬，每人每天在50到150元之间，按工作量支付。毕竟他也要养活家人。
在几内亚，7岁至16岁的学校都是免费的义务教育，但是该国工作短缺，儿童是额外的收入来源。就像阿里桑一样，虽然他是一个出租车司机，但他还需要长期帮助家里人在田里干活。这里的道路也让这些司机的生活变得更加的坎坷。阿拉桑，这位丛林出租车司机，已经用他的这辆老旧的汽车，与这条恶劣的道路抵抗了29年。这么长的时间，汽车依然能够驾驶，这要归功于阿拉桑的悉心照顾，否则那就是路的尽头。他还能拥有它多久？